们今天的这个展览呢，是我和陈周小姐来共同执行。那么这个里边呢，刚才我们陈小姐讲了，主要一个福生百态17世纪青花人物展。这个呢，因为我们是花了很多的精力、物力通过很多的朋友的鼎力支持，没错。那么把这个展览呢，把它举办，而且也是相当成功。那么尤其是我们北京的，或者是离我们比较近的一些朋友尤其是研究者和爱好者，我们特别希望呢，大家能够利用这个机会，到我们这个地方来最好是现场直观，因为这个机会很难得。如果说这个展览结束以后这些东西通通都要归还给各位厂家。那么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本来可以集中看到的东西那么我们诸位朋友的话，可能这种机会可能再也没有了。那这个呢，就不能不让人感到遗憾，尤其是我们想学习研究的这部分朋友们，那么这种机会呢，也只有这么一次。没错。所以我们特别希望这个镜头前的朋友能有机会，一定能够争取过来看实物。另外呢，就是我们现在这看到的这么一本这个蓝面的烫银的这个福生百态这个书，一共是2册上下册，这里边一共收录的呢，就是从本世纪以来我们市场上流通的以及海外回归的一部分这一类的人物的青花物品，造型各异有棒槌瓶观音瓶这个笔筒香炉等等等等这个书里边呢，基本上把这些我们市面上比较好的、比较经典的东西都囊括进来了。所以，如果想购买这本书的朋友这也是一个机会因为这个机会呢。也是难得，因为我们在对这个书的考证考据方面，以及我们在收录的很多的资料方面呢，可能比我们有些专业单位的一些这个研究者收集的可能更详尽、更细致。所以我们讲很多事情不能一成不变，因为时代在发展。那么我们研究者、爱好者呢，已经不仅仅局限于我们文博系统以内，其实我们在这个文博系统以外也有很多的这方面的致力于研究这个时代的一些朋友，他们的研究也是非常的细致，非常的透彻，有些东西不比我们文博系统同行差有些水准的话，有的时候会让我们有些汗颜的尽管我今天坐在镜头面前，其实我本身就是文博系统出来的，所以我对我们本系统的一些情况应该说是比较了解，所以我在镜头面前说这些话都是有所指的。所以我就希望我们更多的朋友不管是业内还是我们文博系统的同仁，都应该深入进来，认真仔细的去阅读这些东西。我相信我们镜头前的朋友也好，我们看到这个信息的朋友也好，你会有收获的。这个收获不是一点点，应该说很大因为我们研究的内容呢已经跨界了，我们收集的这个资料呢里边有很多就是版本上的资料当然我们以后还会再继续努力，不仅仅我们用这个木刻版画中国书画，甚至呢还有一个雕刻艺术等等等等的方面，我们去进行研究，甚至呢拿来作为印证和参考，这就是我们今后可能还要再做的一些工作。那么所以呢，我们在今天在导览之前呢讲这一些目的只有一个，我们学到的，我们收集到的很多的资料，很乐于与镜头前的朋友共同分享，因为我们在艺术的这个大海当中，我们只是沧海一粟，
是吧？我们需要更多的知识来充实我们每一个人，充实我们自己，这样才能共同的提高啊。所以今天呢，我们想多说几句，也是希望呢，镜头前的朋友啊，能够借这个机会重视起来，啊，不要忽略了，说这个不是故宫的，啊，这个不是国家博物馆的，我很坦言的说，我们这一批东西，可能这些单位不一定能拿得出来，当然它很多啊，但是这个水准的，啊，我们很自豪的讲，不一定，啊，所以我为什么强调这个目的，就是因为珍贵，啊，不然的话我也不会说这么多。好，我们底下我们继续我们的这个导览工作啊。没错，我们和陈小姐一起来共同执行我们今天的这个导览。好的，我们也有朋友提问这本书如何去购入，那么大家可以联系我们的这个客服，或者去搜索一下我们和中海巨门文化有关的信息，然后呢都是会能够找到这本书的购入方式的。那我们就继续今天的一个预展的直播导览。本期这个易趣甄选第2期呢是会在明天晚上的8点钟拍卖。那我们就先看到这个第一件。第一件是一件乾隆时期的祭红釉盘啊，也是里外都施有这种祭红釉的口沿呢也是比较明显的我们常说的这种灯槽口的特征。这种高温的铜红釉呢，其实出现的时间就比较早了，是吧，汤老师？对，这个东西呢是这样，因为我们今天呀，做的这个导览呢，实际上是我们今年的最后一次导览推介活动，2023年的对，这是2023年，请大家记住，这是最后一次。那么我们为什么第一件呢就选择的是祭红？我们都喜欢说一句话叫开门红，是吧？新年开始我们说开门红，那么遇到吉祥的事情，我们也觉得很喜悦，说一个开门红很开心。那么我们已经到了年末了，已经到了结束的时刻，但是我们依然用红来作为2023年的一个结尾。为什么？因为我们希望这个红不仅仅是给我们带来了鸿运，而且呢，我们也希望新的一年到来，就像这红颜色一样，也是开门红。我们是通过这个我们讲告别了严寒，冬去春来，山阳开泰这就是我们一个这个衷心的期盼，也是我们在2023年的最后的这个时刻，也是希望用这个来作为今年的结尾。是的这就是我们讲为什么要把这个东西呢作为我们第一件这个推介的这个作品。其实镜头前的朋友大家一看，这没有什么可以突出的，不就是一个祭红嘛，是吧？这个很简单。但是呢，告诉大家，祭红本身它的烧造年代，有些朋友知道，但是有些朋友可能不一定很清楚，是吧？我们中国人的红色用在瓷器上，这个年代其实是挺久远的。我们在唐代的长沙窑当中，最先出现了红釉、釉里红这种色调。那么这种色调的出现，虽然在当时来讲，它完全是一个偶然的现象。这是因为什么呢？因为当年的长沙窑它用铜和铁作为成色剂，在这个器物的表面任意的挥画画出自己心里想表达的一些心情。比如说在上面还可以写诗，画鸟、画鹿、画人画龙，
等等等等。这个呢，就是我们当时的工匠表达了自己的一种心态，但同时呢，也是我们一种民间艺术的发挥。所以这个东西是它上面有了吗？还没有。那个导播老师要给我们切一下。来，给我们切一下。我们呢就选择了长沙窑的这个红釉啊。我们请我们的导播老师呢给我们切换一下。切换一下那个分屏资料。分屏资料来给我们切换一下。让我们的这个镜头前的朋友看一下。有了。唐代的长沙窑，这个红釉是什么颜色？我们镜头前的看的呢，我们给大家的是2个，一个是红釉的小直壶，它是一个水滴。那么这个水滴是什么？实际上就是我们文房上面的现在我们一直到清代都用这种水滴，为碾墨用的水滴，尺寸很小。这个呢，在上个世纪的70年代，通过对长沙窑也叫潼关窑的窑址考古发掘，偶尔发现了这么一对这一件东西，其实远远不止。我们1985年，我曾经亲自去了这个潼关窑也叫长沙窑这个地方，到窑址去考察，在窑址里边很容易的就捡到了这个釉里红、铜红斑的瓷器。这说明了什么呢？那个时代已经有这种颜色出现了，只不过它更多的是什么呢？它带有偶然性因为它当初烧呢，它这个绘画的材料当中，刚才我讲了，一个是铁，一个是铜。那么我们南方人烧窑一般都是龙窑，而且用的是材料是什么呢？不是用的煤，而是用的柴草。那么在柴草在烧制过程当中，这里边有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因为柴草要把温度提到1000度以上，难度还是挺高的。所以怎么办呢？只有通过这个还原的气氛，才能使窑内的温度变得更高。所以既用还原这个气氛，就很容易使我们器物当中含有的那个铜会产生变化，是吧？因为我们知道这个铜分子呢，因为它是一种这个变价的元素，它在还原气氛当中呢，如果说有一个满意的温度压力又比较均衡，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这个铜分子会变成了氧化亚铜。那么氧化亚铜的话，它是呈红色调的。但是如果这个温度压力不稳，那么就出问题了。这个里边的铜分子有可能会还原成氧化亚铜还原成这个氧化铜分子这个碳酸铜分子这些化学元素都不可能成色，只有氧化铜呈绿色调。所以我们看到的，今天我们给大家看的这个小直壶看见没有？有这个一把是满红釉的，有一把是满绿釉的。其实我们当年的工匠他是烧绿色调的，完全是在无意之间，这个窑内产生了一个轻还原现象，所以就使它变成了红色调这一切呢都是无意而为之的，不是为了专门生产的。但是好在我们唐代的这些工匠他并不忌讳，无所谓，烧出什么色儿我就认了，我同样把它拿到市场上作为商品去销售。所以这一切呢都是顺其自然。但是呢我们也有一个问题就是除了唐代以外，宋代有没有呢？其实我们宋代是有红釉的我们广西永福县的
永福窑。这个窑也很有意思，它的本意呀，也是要烧什么呢？烧绿釉的。结果呢，没想到这个绿釉啊，也在局部的还原气氛当中，把这个绿变成了红色调。啊，这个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宋代的啊永福窑。这是长上窑那个小盘子，哎，对对对，那个2个，哎，它本来大家这个也是可以看见是吧？他们可以看见，可以看见。现在我们给大家看到的呢，就是永福窑，它当年呀，在北宋的时候，在宋代，它是以烧绿釉，就是我们现在镜头里边大家看到的这种绿釉的盘。那么它的成色剂是什么呢？同样和长沙窑那个小纸壶一样。他的主观愿望呢，是想烧绿釉，但是这个在局部啊也发生了一些变化，它出现了个还原气氛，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才发现，它也会出现红釉现象。这个我们再给大家换一下红釉的。这个铜红，它除了绿还有铜红。那张可能没上来进来，可能没存进来。那么也是出现这种铜，这个呢也是我们要大家讲的。那么不仅唐代有铜红，宋代也有铜红。至于说宣德鼎遗谱里边讲的汝官歌君定。这5大名窑当中，钧窑里边出现的红釉，这些红釉才是我们真正的当时代的我们的工匠所期盼的、祈求的、刻意的去烧的这一批红釉。这个是到了什么时候啊？到了宋代晚期，比如说金。比如说元，这个时候的钧窑上面出现的红和红斑，都是我们工匠人为的把这个铜红这个上在器物表面以及点在上面，这个呢它就是完全采用的还原气氛了，而和刚才我讲的那个2个窑啊，是无意而为之呢，是截然不同的所以我们对这个钧窑的铜红我们的评价，包括我们过去老一辈人中国陶瓷史当中的评价，都把它认为是划时代的，就是我们中国人在瓷器的烧造上，已经进入了一个新的时代，这个瓷器的装饰艺术也发展到了一个新的阶段，是一个开创的时代，所以我们看到的那个铜红跟前面那个铜红是完全不一样的。前面那个铜红呢，它是发干的，缺少的釉的那种滋润，而到了我们看到钧窑烧造的这种釉，它是比较肥厚的，比较滋润的，颜色呢也是比较鲜艳的这个呢我们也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来看一下我们这个钧窑的。这一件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看见没有？这个花口的这个钧红的这个瓶，那么像这种呢，一般我们定在金代定在金代。但是请大家注意的是什么？除了口沿里边是月白釉，整个的外边全部是铜红釉这就是我们当时的工匠刻意而为之的。而这种标志性的釉，对于我们后来者，对于我们直到今天，它的影响都是巨大的所以我们看到这样的作品所以我们也要去追根溯源，了解它的源头在哪儿不仅仅说我们手上拿的这个盘子是霁红的，是铜红釉，我们也看到我们前辈们，我们的这个过去唐代、宋代甚至元代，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个盘儿，
哎，这个。来，大家看一下这一件啊，大家看一下这一件，刚才那是上满釉的，而这件呢是在这种天青釉上面故意的人为的涂抹的，看见没有？这个很明显，上面那个用笔啊，用这个羊毫蘸了这个含有铜元素的这个色料，然后在釉上面这个故意的涂抹在上面的这个红斑和这种淡蓝色交融在一起，这种颜色呢，是我们说老实话，很多人没办法用这个语言和文字来描绘的这种颜色，这就是标志性的这个时代的作品这个时代的作品非常好，非常这个具有时代的特色时代的特色，这是一件好的，再来。这是我们讲的是金代的这个东西。另外呢，我们元代也有这种这个铜红釉，给大家注意看一下。这个是我们故宫收藏的一个高足杯，这是当年的这个孙颖洲先生捐给故宫的其中一件这个高足杯，我们也叫马上杯、坝上杯这个颜色呢，大家要注意，这是用的石灰碱釉。用的是石灰碱釉，那么这种石灰碱釉呢，除了元、洪武永乐、宣德，一直延续到明代的正德这种霁红颜色都是非常的漂亮非常的漂亮。像这一件作品，就是一个比较标志性的，它的柄特别长而它的上半部分呢，与束缚的造型又非常的一致这是一个标志性的东西。另外还有一件跟这个是这一件，这是我们一件是这个甘肃张县这个汪氏家族墓里边出土的一件高足杯。这个高足杯的高度是8.7，口径是8.9。这个杯也是非常有特色。特色在哪里呢？刚才我们讲的那个杯红颜色是用的石灰碱釉，而这个杯我们说它是红釉，对吧？但是我告诉你，它实际上是在这个高足杯的胎上边上的铜红料，然后在上面加了一个隐青釉，所以这个杯非常的漂亮，上面颜色非常的艳丽，非常的润泽，但是它的柄的下半部分是那种月白釉的颜色，是淡淡的蓝色调，所以显得非常的高雅漂亮这个呢也是我们也是定了1级文物非常珍贵这是我们元代的这么多的釉里红釉当中，这个颜色是最漂亮的一件浓得像血一样鲜艳非常难得所以我们讲到红釉的时候呢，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在我们之前元以前这个红釉由这个无意到有意到最后到什么时候呢？这就是我们现在下面要讲的一个问题。讲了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明代洪武我们可以给大家看，这件就是明代洪武的这一件作品。这个为什么要把这个东西要多说几句呢？因为我们后来的红釉基本上都是以洪武的红釉为版本和参照物，延续至今。这个里边呢，其实最关键的关键，就跟我们讲这个珐琅彩一样。讲到珐琅彩，我们一定要强调的是康熙大帝对这个品种的关注，而我们讲洪武的红釉，一定要讲洪武本人。
我记得我们北京市啊，文革前有一个副市长，啊，是我们的一个历史学家，叫吴晗。这个吴晗先生呢，他曾经写过一本书，叫《朱元璋传》，啊，是三联书店出的，是1956年。那么他对朱洪武呢有这么一个分析，我觉得非常的透彻。他讲朱洪武啊，这个人他是农民出身的一个开国皇帝，早年投身于红巾军，所以呢，他投入红巾军，打败了元朝，而打出了一个朱明王朝。这个呢，对于他来讲，这个红颜色啊，红彤彤的形象啊，就是象征着什么呢？象征着这个光明，象征着胜利。啊，这就是我们这个吴晗先生啊对他的分析。而且呢，他说为什么朱洪武用大明国作为自己的国号？这个里边也有讲究的。首先，明代表的是什么？代表的是光明，代表的是火，是吧？那么分开的话，日月代表了什么？日月代表了我们中国这个祭祀当中啊，这是正祀，最正宗的日月星空啊。这个对于宇宙来讲的话，这个日月这是非常大的，而只有日月才是一个正宗的正祀的啊。这个是任何一个帝王都不可以忽视的啊。再加上呢，朱洪武认为我们是从南方起事，平定北方，而过去历史上都是北方起事，平定南方，而这次正好相反。而南方呢，是代表什么呢？火啊，代表的是阳。那么他的神呐，就是我们过去讲的，就是这个叫什么呢？叫阴阳五行来说的话呢，南方代表火了啊，又代表阳了。他的神是什么呢？代表人物是祝融。那代表的是祝融，颜色呢是赤，啊，就是红颜色。而北方是什么呢？北方属水，代表阴。所以呢，我们他这个神呢叫玄冥，我们是以明克暗，啊，以火治水，以阳消阴，啊，这个从这个我们道家的五行阴阳五行之说来说的话，这个推论呢都是非常好的啊，都是非常好的。所以朱洪武呢，在洪武三年啊，在洪武三年，就是公元1370年啊，他就这个诏谕天下，宣布这个朱明王朝洪为贵啊，任何人不可以僭越。所以我们就发现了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虽然洪啊为贵，而且颁布天下了，那么我们发现，在明代啊，一个是黄色调代表皇权，还有一个就是红颜色，啊，也是代表的朱明王朝。所以镜头前的朋友，我们作为细心啊，一定要细心，你们观察一下，啊。你们可以查阅一下明代的红釉、明代的黄釉，只有宫廷御窑可以用，民窑是绝对不可以用的，也不可以僭越。这就像一个制度一样的把它确立下来了。直到了清代啊，这个红才慢慢的失去了它原有的那个社会地位。所以我们讲官窑也可以烧红了，民间窑也可以烧红釉，这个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件事情啊。所以特别希望我们这个镜头前的很多朋友，你们去仔细观察一下啊。这是我讲的红釉啊，从明代开始一直到今天，它又有一个演变的过程。还有一个问题，大家也是要注意的，
我们中国人，啊，我们中华民族对红这个色调啊是特别喜欢的。马上过几天呀，就要过元旦了，其中有一个词大家特别喜欢，叫什么呀？红红火火，马上就成了啊我们广播上我们老百姓的口头禅。但是大家要知道，这个红红火火是从哪里来呀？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啊，红红火火，实际上我们就是从朱明王朝开始，一直影响至今。啊，我们讲隆重、热烈，啊，来形容红色调。啊，那么几百年来，我们中华民族对这个红色调从来都抱有一个热情，而且这个红已经铭刻在我们的心里了。啊，所以我们讲这个红颜色啊是非常有意思的。你想想，我们朱明王朝是一个封建社会啊，对红颜色就这么推崇。那么我们这个啊，昨天是毛泽东主席诞辰130周年。他是我们共和国的缔造者，啊，我们这个共产党建立了这个政权以后，我们中国共产党人就把红的颜色，从过去的封建社会对红的这种诠释啊，又提高到了一个新的一个政治的高度。我们讲这个红，是讲我们的烈士的鲜血染成的。我想有一个歌，可能大家都知道，这个《英雄战歌》啊，《英雄战歌》里边就有一个词，这个可能过去我们这个俘虏皆知的，这个是这个电影上面的一个插曲啊。为什么战旗美如画？英雄的鲜血染红了它。我们共产党的政权建立以后，我们对全国人民要团结一致，保护自己的红色政权，告诉我们的子孙们，告诉我们的后人们，这个红是我们的烈士，我们的先烈，用他们的生命，用他们的鲜血，把它打下的这个天下。所以我们昨天在纪念毛泽东主席诞辰130周年的时候，我们大家看到红颜色，谈到这些的时候，一定要想到我们千千万万的先烈所创造出来的这个共和国，而且这个共和国现在是世界第2大强国，屹立于世界民族之林。大家要珍惜这个东西啊，所以也很有意思。我们每次在拍卖的时候啊，尤其是红釉的东西，这个就是刚才我讲的，我们很多的朋友啊，可能我们中国人这个刻在骨子里头对红色的喜欢呀，在这些方面表现得淋漓尽致。为什么？我们在比较的时候发现，红釉的东西往往都受我们大家的追捧，而蓝釉的、白釉的或者其他釉色的，总是不如红釉、黄釉那么受人们欢迎。那么今天呢，我们也是一样，在我们的年尾的时候呢，把这件东西拿出来给大家见面，也是希望我们在红色的面前红红火火一把，在年根上，我们也希望这个红能作为我们今年的结尾。这个牌儿大家都看了啊，来，我们给一个近镜头给大家看一下。来，这个摄像师给我们一个近镜头，看一下，这个底下有款的啊，大清乾隆年制，6字3行铁线篆款。那么就这个东西而言，应该说我们已经见了若干个啊，应该说它没有更多的玄妙之处
但是这一件东西，的确啊，在年代上无可挑剔。没错，而且是乾隆官窑无疑的一件作品。这个东西呢，也是我们讲乾隆仿洪武永乐宣德的作品。为什么这么讲呢？这里边有个很潜在的我给大家转过来看一下，给大家转过来看一下这个里头，看见没有？这个里边有一个暗暗的，一个我们叫月亮纹。那么这种月亮纹呢，主要出现在元、明初、洪武永乐宣德一直到成化之前，都有这种这么一个台阶，我们叫它月亮纹。告诉大家，明代成化以后，这个月亮纹就消失了。也就是说，我们当时的工匠在处理这个底面的时候他已经有意识的把这个底下把这个台阶把它抹平了因为他在后边悬削的时候能够做到把底面做薄，使它完全能够磁化，不会存在深烧和欠烧的现象。那么，所以这一点的话呢，我们看看这件东西虽然它是乾隆，但是这件东西呢，应该把它放在乾隆早期，因为它还有很多地方是模仿明早期的痕迹，到了后来，这个痕迹也没有了，所以这件作品应该是一件不错的一件乾隆时期的这个代表作。所以我们放在这个前面第一件给大家讲的目的也是因为它有刚才我讲了那么多的这么一个传承的关系最后我们看到的就是这样的一个作品。那么还有一个就是它的圈足，大家注意这个圈足是典型的泥鳅背泥鳅背现象呢是从康熙末期开始，雍正、乾隆、嘉庆早期做的比较的规范这件呢明显的这个足端它处理的也是比较圆浑，看起来比较的舒服，摸起来呢也比较的平滑所以这件作品是一件很不错的一件作品。口沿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口沿的红与白之间，这是一个非常泾渭分明的这一条白线，我们叫它什么呢？叫它灯槽口，一条线非常的清晰洁白。这个也是我们在很多器物上面也能看到，只不过它的工艺如果到位的话，那它做得很好；如果不到位，就有可能这个灯槽口变宽我们也发现了有仿的，很遗憾，口沿的这个灯槽口做的含混不清。这个就请镜头前的朋友你们在各地是不是碰到这种情况我在这儿有意识的友情提醒大家要注意这些细节那么这个呢，就是它这个上面我们可以看到明显的有橘皮纹，大家注意一下这个橘皮纹这个橘皮纹呢，你用放大镜看，其实它都是气泡。这个气泡通过了我们这个光线的折射，就形成了那种橘皮状的高低不平的感觉。其实你用手摸，它是平的这种现象呢，我们在永乐甜白釉、永乐的这个青花、永乐的霁红、霁蓝釉上面都有体现所以在这儿呢我就不多说了。那么这件东西呢难能可贵是什么呢？它的颜色算是比较的纯净。刚才我讲过，铜分子在高温当中它这个元素比较的敏感，如果烧的不好，它会变色
所以这件东西的颜色你看没有，从里边到外边，大家发现没有，它颜色基本是比较匀净的。所以铜红釉难烧，就是因为这个问题。但是我们今天看到这件东西呢，因为从色调上来讲，它是完美的，所以这件东西呢，应该是一个成功的御窑厂的作品啊。这个作为厂者来讲呢，我们在挑选这种单色釉的时候，无论如何一定要注意，颜色釉一定要纯净，而不是有深有浅。这样的话，这个颜色是不成功的啊。那么这件东西呢，品相怎么样？这件东西品相是口沿有颗，然后有小修没错。然后起拍是1000元起拍，整体的发色呢也是比较均匀的，而且包括刚才汤老师说的，不管是从特征上来说，还是从款制的书写方式来说，都肯定是乾隆早期的一个作品。是。然后整体发色也比较均匀，大家都可以多多的去关注一下。那我们继续看到下一件，好吧，我们再看下一件。好的，来，谢谢。好的，也希望就是有缘人可以已经买到这件红釉的作品，然后也给今年做一个好的收尾。哎，好。好的。哎，这件好。好的，我们继续看到下一件是我们这一场的第111号《清康熙西厢记景字传情故事图前晚》。那么这一件呢，也是比较符合我们本次展览的一件作品。中间绘画的呢是西厢记这个红娘和莺莺，景字红娘给莺莺就是传递书简的这样的一个故事。那么我们都知道，《西厢记》讲述的是这个莺莺和张生之间的故事。那么这一个环节呢，是由这个因为希望张生希望红娘通过红娘给莺莺传递一个自己内心的这种情感的这样的一个章节，那么也是非常不错的一个画面。我们整体可以看到，就是构图是比较饱满的，然后呢，中心绘画的2个人物站着，这个手中拿着书简的呢，应该是红娘；那么坐着的这个人呢，应该是莺莺。那么周围的这个山石以及这个亭阁的绘画也是非常的到位的，非常典型的康熙风格的一个特点的一个作品吧。底部呢落的是这个奇石宝鼎之珍的楷书款，在康熙朝也是比较常见。是的。那么包括我们这次的展览，各位老师撰写的这个文章当中呢，也有多数提到关于这个明末清初款制的一个问题，那么大家都可以去多多关注一下。对，那么这件作品呢是一个青花的一个前碗啊。那么我们之前呢给大家说了很多，那么这个里边呢就是我们这次这个17世纪的展览呢，就包括了我手上拿的这种前碗的造型，以及和这个内容相关的这些故事的这个碗、盘甚至呢花瓶以及呢笔筒等等等等那么这个东西这个造型如果刚才我讲到有朋友能够关注我们17世纪的这个展览的话呢，你也可以在我们这个展览当中能够找到它的身影。西厢记这个题材在康熙时期是特别的流行，特别的多。因为什么呢？在封建社会当中这个爱情的故事这个过去我们来讲，这个都是一个是指腹为婚一个呢都是这个属于这个门当户对这个爱情追求自由爱情这个是一个不可想象的事情。所以要冲破封建的统治，冲破他的这个思想束缚，去追求自己的爱情。对现在的年轻人来讲，这个根本就不是一件事情在我们小的时候，
这个年轻人谈情说爱，都不是像现在年轻人那么自由，那么方便，而是要有人介绍或者是有父母等等这种媒婆这些人，在这些这个环境当中尤其在封建思想束缚的当中，能够把这种题材画在瓷器上，流传于民间，实际上是什么呀？实际上给老百姓在做一个宣传，要冲破封建的束缚，去追求自己的爱情，这个对于我们今天人来讲，这个觉得挺可笑的，这个好滑稽的事儿但是在过去，这可是个严肃的问题，是吧？如果一个人，一个年轻人，一个女孩子给人家说的如何如何不堪，你的女孩子就毁了，真的是毁了。可是，在今天呢，这种事情好像不再发生，所以我们讲这些东西呢，几百年前甚至我们讲清代也好，明代也好，再往前，若干年，像这种事情是不容易发生的，所以我们今天看到这样的作品其实呢，我们为古人的这种勇气应该要加以赞叹，所以我们讲学陶瓷不要看它画的好不好，也要理解在不同历史背景底下，它所描绘的这些东西对于社会的影响。这对于我们搞社会学科的人来讲，这是非同小可的一件事情，也是必须要做的一件事情。我们学陶瓷鉴定，既要搞社会学科，也要学自然学科刚才我看到那个周思忠老师了他们是这个传媒大学的上次我们周老师在我们这儿搞一个这个珐琅彩的一个专题讲座这个我们也有很多的交集也希望周老师今后有机会经常到我们这个平台上来，我们进行这方面的交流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那么我们今天这些东西呢，也是借助于这个平台，向镜头前的全国各地的，甚至就是世界各地的朋友，把我们这些东西推荐出来，把我们所要讲的、所表达的意愿表达出来，和大家来共同分享这里边的方方面面这个是我们作为这个平台为社会服务功能当中的一件事情一件事情。那么像这种风格呢，大家注意凡是看到这种风格，一般都是清代顺治、康熙时期的作品这个造型是一个特点，一个青花是一个特点这个青花用的是泽料，是我们浙江江山金华这个地方这个人工挖出的骨料，经过煅烧提纯，然后来作为绘在瓷器上的成色剂。这个呢，我们学陶瓷的人一定要了解，一定要懂在这个17世纪我们在使用这个骨料的时候，它有一个转换的过程，而这个泽料从万历35年以后一直延续至今，都仍在使用。当然现代科技又出现了化学骨料这是在上个世纪已经开始了。那么在镜头前的朋友，你在研究青花瓷器的时候，千万不要忘记不同时期使用的不同材料产生的不同的效果这个呢我们镜头前的朋友要认真注意要认真注意。对，我们今天看的这个前碗里边画的这个莺莺和红娘这么一个图案，告诉大家这个图案来自于我们安徽徽州明代万历前后的版画雕刻艺术
啊，大家要注意啊，这个版画艺术啊，在我们明代嘉靖万历时期啊，这个市民文学非常的发达，当时的小说有很多的插图，就是用的这个版画印刷啊，配在这个小说里的。这些我们这个瓷器上啊，也借鉴了这些东西，把它用在了我们瓷器上，作为绘画的内容和图案。这是我们景德镇的工匠啊，用这个版画艺术啊，借鉴于版画艺术，绘在瓷器上。这是一个创举，也是一个创造。所以镜头前的朋友，大家要注意啊，研究这些时候一定不要忘记版画艺术对我们中国陶瓷的影响，尤其是17世纪瓷器的影响啊。这个呢，请大家一定要认真注意，好吧？是的，好，大家也可以去对比一下，我们本次展览当中有一件海雾天绸的盘子，底下落的应该是大清康熙年制的一个款制的，哎，其实和我们这件的造型是完全一样的。对，所以这个布局啊，跟我们这次展览，所以有些朋友问这本书，如果你要买这个书的话，你可以翻到这个书里边有一件尺寸造型几乎这个青花发色布局啊，图案布局几乎相同的，有一件稍微改了一下，不是张生阴影啊，阴影红娘，而是海雾天绸，是祝寿的一个题材，也是很有意思。但是造型和外边的这个整体纹饰布局几乎是一样。没错，非常好，这个参考意义啊和学习的价值非常高啊，非常高。是的。好，那我们这件的品相也给大家说一下，是圈足有摇风，那么属于正常的一个现象吧。然后起拍价是8万。